凤凰卫视一迂回收购墨西哥电台实行增强对美大外宣，一迂回收购墨西哥西班牙语广播电台开通中文广播，凤凰卫视及一间代理公司引发广泛关注，相信是向美国做出大外宣。除凤凰卫视本身一直被指参与中国对外宣传之外，牵线收购的金融公司华裔老板曾是港媒《环球时报》驻纽约的特约记者美国参议员卢比奥 Marco Rubio， 对这次收购表示关注，并促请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进行调查。黄小山文语情报道，收购墨西哥一间临近美国的大型西班牙语广播公司 XAWWAM690，并计划向美国南加州数十万华裔进行中文广播，总部位于香港，但一直被指具有中方背景的凤凰卫视近期的举动引起美国政府的警觉，并介入调查有关并购案对美国国家安全是否有影响。据悉，出面收购买该广播电台的是一间纽约注册的金融公司，名为红汇资本 HMPH。据该公司的网站显示，除纽约办公室之外，该公司在北京和上海都有办事处。创办人霍燕 Vivian Huo 是来自北京，他拥有公司的 97% 股权。尽管红汇资本提交给联邦通讯委员会 FCC 的说明称是他自己购买，他提供的办公场地点与凤凰卫视在美国洛杉矶的地址一样。根据中国传媒人提供的资讯显示，霍燕曾是中国官媒《人民日报》旗下一间具有民族主义倾向的报章《环球时报》担任驻纽约的特约记者，并曾撰写众多的文章。2005年3月11日《环球时报》的一篇文章中，霍燕不忘为自己的公司红汇资本为专利授权代理业务做出宣传。本台记者分别致电红汇资本在纽约和上海办公室，但都没能接通。熟悉凤凰卫视运作模式的全体制内人士李先生称，凤凰卫视是作为海外大外宣的组成部分，而凤凰地老板与华为地老板一样被指是军方的布局，但类似的说法外界根本无法核实。李先生说，我知道凤凰卫视那个制作基地大部分是在北京，并且北京也没在一个地方，他那个每个小栏目都有自己的外协公司，他在北京的制作点都不止一个，主要是为规避风险。凤凰卫视他那个老板在亚运村那里有一个非常大的博物馆，就是红山文化那个博物馆，外界只能说是传闻，他是解放军总政治部的人，大家都心照不宣，他大外宣干了很多活了。凤凰卫视跟军方的关系非常好，你如果没有这个军事背景，你怎么可能做这样的节目？凤凰集团内一位前中层管理人士明确告知本台记者，凤凰旗下的卫视网络和刊物对外进行捆绑式传播，名义上是位于香港的外媒，但实际上凤凰网的总部和实际运作重心都在北京，并一直被中宣部看中。郑先生说，凤凰卫视集团呢，它分几个部分，专门有凤凰电视台，有凤凰网，还有这个凤凰周刊等等，这个等于说涵盖了电视网站还有纸媒。大外宣你说是政治中央的那边的，那肯定是有的，因为凤凰网的老总经常被叫过去谈话，他总部是在香港，但凤凰网的总部实际上在北京，他的核心业务或者说这个凤凰网的总部就在北京而不是在香港。中宣部那边他们非常清楚凤凰网存在的价值。现在宣传移动端了吗？凤凰卫视很多视频都是通过这个凤凰网的 APP 进行大肆的这种社交传播的。郑先生还称，凤凰系列媒体被看成是华文媒体对外宣传的最成功的案例，覆盖面甚至到了一些基层的城市。但他同时称，自己虽负责新闻部分，但依然不清楚凤凰高层如何与官方高层对接。郑先生说，外宣部门很多重要活动他会邀请凤凰网过来，包括现在各个地市有重要的大活动都会邀请凤凰网做特别的嘉宾来做采访。他每年两会的话，凤凰卫视、凤凰周刊、
包括凤凰网拧成一股绳，通过几个分发管道进行直播。可以这么说，凤凰卫视新闻在全世界华文媒体里对外的一个声音传播上，无论是新闻价值还是传播管道各方面，比国内的任何一家媒体做的都牛。本台记者致电凤凰卫视香港总部，希望了解收购详情，但凤凰卫视公关部门称他先要了解一下情况，然后回电，但到本台发稿时依然没有收到凤凰卫视的回复。自建党开始，中共就将宣传作为党的战略之一，建政后亦专门组建涵盖多个语种的对外宣传机构。2008年为了扩张海外影响力，中国方面投入450亿元在欧美实施大外宣战略，试图操控和收买更多的海外媒体。